我们开始上课。接下来到了这个 PA0 口，那么 P0 口在这里是干嘛用的呢？ P0 口我们在这里是用来做 AD 用的，因为我们之前也说了，这里需要采集电磁电压，一旦我接测到电磁电压低了，我就要对它进行一个保护，是吧？那么马达电流保护我们这里是没有做的，也就是我们没有去对马达的电流进行采样，我们只用了一个 AD。那么 AD PA0 作为 AD 采样复用 IO 口，我们需要怎么去做？或者说我们这个外围电路怎么去设计？首先要去查一下这个 data sheet， 看一下第10角在 data sheet 里面是怎么定义的。我们打开 STM32F373 这个 PDF 这个说明书，在这个位置 pin out and pin description 就广角的定义这里，我们把往下拉。我们现在用的是芯片是48角的，因此我们看这样，先找到第10个引角，那这就是 P0 口。这里我们看到有这么多复用的功能，像 UART， 像 Time， 像这个5，像这个定时器19，还有这个 RTC 是日期有关的，还有这个唤醒的功能。这里我们看到有一个 ADC 硬零 ADC 硬零的采样功能，这样的话我们就把这个 ADC 硬零通过这个 IO 口把它复用出来， IO 口这里就变成了一个内部的 ADC 用了，外面的信号送到 INT0 这个通道来进行采样。那么 P0 口作为 ADC 的采样通道，它进来的信号不是插分的，而是单个的，这里是用来采样这个电压，那么这个电压肯定是一个电磁的电压，所以我们要采的是这个 feedback 这样一个电压，对不对？那么 feedback 这个电压呢，我们可以直接把它送到 ADC 里面进去采，也可以先进行像这样分压，再把它送进去。这里需要先进行分压，再送进去采样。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因为我们正常情况下，我们这个单片机是用3伏来供电的，对吧？也就是说，单片机 ADC 最高只能采样到3伏的电压，而我们这个 feedback 它的电压范围是3伏到 4.2 伏，是吧？feedback 它的电压范围是3伏到 4.2 伏，那么这样的话，3伏的 ADC 它是不能采样到 4.2 伏电压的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进行分压。分压我们利用了这个电阻，利用2个电阻进行分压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就把 ADC 这块输进来了，而且呢是通过分压之后，如果你这个 feedback 是 4.2 伏，那么经过分压送去采样的就是 2.1， 对吧？属于单片机能够采样到的电压范围内。那么你如果是3伏 feedback 是3伏，它就是 1.5， 是吧？反正不同的 feedback 电压值都往常能够采样到，而不会超出这个 ADC 的一个范围。那么我们看到这个 ADC， 马上就想到 ADC 上面的阻抗。假设我们这里取一个功率点 P， 它从这个点往电源上看，它有 10K 的内阻，这个点往地上方向看，它也有 10K 的一个内阻，对吧？所以这个阻抗是比较大的。那么阻抗大的话，我们说它容易有干扰。为什么这边讲呢？你地上稍微有点脏，或者旁边有个差分干扰，或者旁边有大的电流流过，是吧？大电流会引起磁场发生变化，所以这上面一旦有电流流过，周围就产生磁场。这一点它这里的内阻大，磁场小，就会受到周围强磁场的干扰，那么就会引起磁场上面的变化。我们知道磁场的变化又会导致电流的变化，而这个电流呢，它又有一个很大的内阻，那么
电流乘以电阻就是电压，所以这个点上面一旦有干扰，就会产生毛刺。我们从这个示波器上看到，这个电压毛刺腐值就会很高，电压毛刺的腐值就会很高。那怎么办呢？当然就是要降低这个阻抗。那么大家还记得我们这个地方，实际上 PA0 这个口到里面的 AD 是作为一个通道，它就是类似一个开关，它内部还有一个叫什么电容呢？内部有一个叫财宝的电容。那么这个电容在这里就是一个坏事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我们分析一下啊，这是它的一个 AD 的一个内部原理，内部的一个图。假设用这个图来模拟单片机内部的 AD 啊，它有一个小电容，容量是特别的小。这个电容是接单片机内部的 D 的，还有一个开关，像这样把它跟外部的 feedback 接起来。一般呢，这个电容它是皮法级别的，也可以是纳法。假设1纳法嘛，我们取102。一旦这个开关闭合了，通了，我选通了这个通道以后，那么 feedback 呢就对这个电容充电。很明显，这个电容呢充电它是需要一个过程的，对吧？这里充电的话，它的斜率就比较缓。那么我们来看 feedback 这里。假设我先不接 feedback， 我这里接的是一个翻波，那么这个翻波接在这里的话，它是很陡的，上升沿和下降沿都是很陡的，对不对？但是由于10K 的电阻，由于这个1纳法的电容，我说这个地方它出来的电压波形上升也就缓了，就变成这样的一个翻波。假设翻波从这里开始到这里结束是一个周期，比方说我是4微秒，从这个上升沿到这个沿结束是4微秒，这是一个周期 T。好了，来到这里之后，由于你这个电阻是比较大的，那么我可能上升到3伏。假设这个翻波的腐值是3伏，那么经过这里分压，这里就是要升到1.5伏，是吧？这里就要经过4格的时间，这里是2格，1个2格，这里就4格，1个2格3个4格，它升到这个相当于这边的3伏。这里的这个沿呢这么宽，从开始到这里结束升到3伏所需要的时间是8微秒，而这里经过8微秒都已经2个周期了，也就是这里的翻波信号一个周期结束，它只能上升到这个的大概1半的位置，也就是在这位置只能上升到这里。当然呢，这里是分压了嘛。如果这是 4.2 伏的话，那这个地方就是只有 2.1 伏嘛，它才上升到 1点几伏。翻波分压之后才满3伏，分压是 1.5 伏嘛，这个时候它这里只有 0点几伏了，对不对？只有 0点几伏了。那这样子我们说这里就变缓了。你这里给我采样的时间不变的话，比如我还是4个微秒，实际上整个上升的时间它只有2微秒，后面2微秒它是下降的。也就是说，对于这里来说，只相当于冲了2微秒，2微秒就只能冲到这个地方就开始下降。如果你还是4微秒去踩的话，那么4微秒只能踩到这里的这个值，对不对？而不能踩到这个最高点。所以说这个时候你这个电容上储存的这个电是不能真实反映出这个3伏的。所以说同样在微秒采样时间里面就存在这样一个弊端，你这个电阻大，这个电容没充满，没有充到你原来的分压支刻的 2.1 伏，这个地方经过采样出来的值我们叫做波形失真。那么怎么办？
那么我们来看，如果说这个电阻加大了，那么这个时候我们说，实际上你是对前面这个带宽是有要求的，也就是说前面翻波的变化速度要慢一些，只能是这边采样速度一半，这样就采样的速率频率必须至少是信号频率的2倍。好，那我们把这个 feedback 重新接回去。feedback 是电池嘛，电池它这里输出的时候，我们说有母线电容的，对不对？还有电池本身就是相当于一个大电容，所以说这个电容上面也是有电压纹波，这是肯定存在电压纹波。但是这个电池和电容的这个纹波，它的变化频率是毫秒级别的，而我们 ADC 是微秒甚至是纳秒级别的一个变化，所以说在这个毫秒面前它是可以忽略的。那么这个时候你输入的任何变化，后面它都能很好的跟踪，所以这个电阻取大一些，它是没有问题的，对不对？那么我们又还是回到研究信号潜力的问题，还是依旧时间的问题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一定要考虑，就是说我们设计这样 AD 电路，当高速和低速混在一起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先弄清楚红光和微光，我们一定要先弄清楚这个红光和微光。在我们电路里面，那么我们说这个 feedback 它是红光的，那么 ADC 相对来说 feedback 它是微光的。红光的一个电路是我们就要叫积分电路，还有一个是微分电路，它是微光的。像这边的涨波就是微分，我一个涨波周期是怎么考虑的？那么我们说 feedback 它是红光的，那么这个 AD 采样是一个微光的，所以说微光的在红光面前可以忽略，那么这时候阻抗取大一些没有问题。但是我们说阻抗大，它容易受干扰，容易失真，对不对？那么我们又该怎么办？这时候我们必须在 layout PCB 板的时候，这个要离它近一点。我们有什么办法让它离得近一点呢？离得广角近一点呢？那么我们可以这样 ，feedback 它是有电池和电容的，它的阻抗是比较低的，对吧？我们看这里，它是有电容，而且电池本身就是相当于一个庞大的电容，所以它的内阻是很小的。既然内阻小的东西，我就可以走长线，对不对？所以说我可以这样进行一个设计，我把 feedback 把它拉开一些，这个阻抗大，对不对？阻抗大，我就紧紧的挨着这个广角，这里距离就很短。那你这个 feedback， 我这根折线我可以折得很长很长很长。我为什么可以很长呢？由于我们说它的内阻是小的，它抗干扰能力就强，所以说我们同样看两个点。这个点假设在这里，我们说它这个内阻是比较小的。假设这边还有一个点，我们从这边取出来，这个点它的内阻是比较大的，对不对？好，内阻大，那你不能抗干扰，当然了，这里挨得近，那我就没问题，这根线我就走得很远，这是第一种解决办法。那还有第二种解决办法，就是我不可能把所有的东西都往边上放，我单片机就这么丁点大，是吧？我怎么放？放不了，对不对？放不了。那我们怎么办？我们可以把这点的内阻把它减少。那么降低内阻，我们之前讲过有什么好的办法呢？就是贴加电容嘛。所以说我就加一个电容进来，我把电容放在这里。我们用什么原则？一定要紧挨着这个广角，对不对？这样就可以了。那这样的话有什么好处呢？大家看，这个电容有2种连接方式，一种是我电容连接到这边的地，还有一种就是我用不同的线，这是一种连接方式，这是另外一种连接方式。一种连接方式是跟外面这个地相连，另外一种连接方式是跟这个电容的单片机 L 口这个地方这样连连。那我是不是就可以这样，对不对？电容两种连接方式，
那么大家想一想看，这个地方实际上是一个单片机内部的这个电容采样，对不对？如果你跟外面连的话，那么这个实际上是对外部的，而且这个地到单片机的这个地还隔得很远。我们说只要隔远了，它就会有电位差，就采样获得的值就不准。这个时候这个电容挨着单片机，这个电容呢依然接到这个单片机的地上面，因为你距离比较短嘛，所以说它没有什么电位差，所以这个上面它就准，对不对？或者我们可以这样说，电容上面的这个点啊，它是对单片机地进行一次滤波，所以说这个电容一定要连到这边去，而不到连到外面这个地方去，因为你这根线啊可能外面放得很远，对不对？它放得很远的话就有电位差，所以说它要往这里面放，这样的话我们说这个点的内阻就小了，那么你这里有些感抗啊内阻大，到了这里马上就变小了，到了这里马上也就被过滤掉了。这样的话这个地方你采样进去的话，实际上它已经相对来说是比较干净的了，对不对？这就是说我们连接地是很重要的，所以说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要懂电路原理，懂得电路原理，你去做这个电路的时候，那你每个点你就会考虑得很细，就不会出什么大的问题。回头我们大家再去想一想，为什么我在前面发那么多部视频去讲单片机，就是为了我们现在做单片机电路设计服务的。好了，这两种办法都能够解决，是吧？当然这个地我们是说连到哪个地，肯定要连到单片机的这个地，所以这两种它都是同样的效果，所以时时我们要考虑内阻，就是我们必须要考虑的。OK， 那么这个叫好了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看这个复位引脚。那么复位角实际上离单片机这个也要挨得很近。有人说你怎么知道单片机的这个内阻很大？你为什么不说单片机这个复位角内阻很小呢？大家想想看，如果它的内阻小，比如我把这个单片机等效为一个 10K 的电阻，这就是等效一个单片机，我把它连起来。假设我这里接一个地，那么这个时候三伏这两个电阻一分压之后，你这里还能冲到三伏吗？冲不到三伏，只有 1.5 伏。当然如果你这个电阻如果它的内阻很大，比如是 100K 甚至更高，那这样子的话分压下来就接近于三伏，所以这里接近三伏说明它的内阻也是很大的。我们可以变相的去推理这里面的内阻是不是很大？内阻大的话，它就容易受到干扰，对不对？容易受干扰的话，那么我们这里有一个电容在这里，我就可以把这些干扰把它降低。第二个呢，我离它近一点，我这样子的话，这个干扰也很，对吧？很难去形成，因为你这根线长，它总容易耦合周边一些干扰源进来。那么如果从这个角度来说，我们有电容的好处就在这个地方。第二，它离得近，这样我就双重保护，因为这是个复位角，很关键。如果你上面一旦有毛刺，你想想看，我们说低电压复位，突然一个毛刺来了，电压就变高了，它就不复位了嘛，对不对？而这个不复位的话，那么单片机本来应该复位，会导致它不复位，这样子的话，这个单片机肯定就会出现这种问题，对不对？这个也是我们大家要去考虑的。OK， 那么我们说单片机这个比较重要的周边的电路，这个就是它的最小系统设计就完了。接下来我们到哪步呢？我们看一下，第一步是电源设计，第二步是单片机最小系统设计。那么接下来我们第三步把它驱动电路的设计。好，我们先休息一下。